她是《甄嬛传》中让人印象深刻的安陵容。父亲一向谨小慎微，为人只求自保，是万万不敢和蒋文婷的事情掺和在一起的。她是实力与偶像气质兼备的新晋小生何建泽。可他呢，当众侮辱我的文采，一次又一次。两人结束八年爱情长跑，今日首度以夫妻身份做客《超级访问》，星星的故事，回忆相识经历，两人竟言辞不一。那天不是这样的。你先说。你记岔了吧？静姐根本就不是这样的。她刚才说的那是后面。不是的。是。哎，你不要找借口了嘛。你要是说完了，我就说两句了。性格极度相似，两人险遭分手。天天我们说拜拜，就不讲道理，就特别无聊的两个人，特别乏味，就很不理解。八年风雨兼程，终于携手幸福殿堂。一直想跟所有身边年轻人说，要相信爱情，相信你就可以得到，要相信友情，真诚的付出你就可以得到。听陶心良、何建泽讲述属于他们自己的甜蜜爱情，尽在今晚《超级访问》星星的故事。大家好，欢迎收看《超级访问》，欢迎大家。今天我们两个要迎来一对新人，有多新你知道吗？今天是他们领结婚证的日子。来，先掌声鼓励一下。我们沾沾喜气啊！所以今天我们你看，这个舞台放了一个桌子，布置成 KTV 的样子。为什么呢？因为他们两个相识就在 KTV。 我老觉得 KTV 有点不太靠谱，这场所。对，没想到真成就了一对新人。对，那今天呢，我们特别高兴他们把这个这么好的喜讯啊，首次在超级访问节目中公布给大家。准备好我们的掌声，有请我们这一对新人陶心然、何建泽，有请两位。欢迎两位。欢迎我们的新人。来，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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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好，我是何建泽。大家好，我是陶心然。你们应该这么说，大家好，我是老公谁是谁，我是老婆谁，重来。哦，好，重来。大家好，我是老公陶心然。天哪，姓陶了。大家好，我是老公何建泽。大家好，我是老婆陶心然。今天是你们领证的日子，那对两位来说有没有想过办酒在什么时候，定下时间没？应该算是春暖花开的时候吧。应该在五月份。今天特别高兴两位把第一次的这样喜讯公布给超级访问，所以我们今天要好好分享两位的爱情故事。欢迎两位，希望很多人都能够获得秘籍啊。来，走入我们的超级访问，谢谢大家，谢谢两位，请坐。一部甄嬛传让陶心然的名字变得家喻户晓。你的安稳人生终究是被我毁了。随后陶心然的演艺事业开始一路飘红，她的老公何建泽虽然名气不及陶心然，却也在众多电视剧中有着不俗的表现。创意出不来，成天就是要聊天。一向低调内敛的两人相恋已有八年之久，却一直没有公开，直到一次活动上何建泽对陶心然的求婚，他们的恋情才被公之于众。你愿意吗？珊珊。陶心然、何建泽这对羡煞旁人的神仙眷侣，于今日2015年3月18日正式登记结婚，结束了两人长达八年之久的恋爱长跑。如今甜蜜幸福的二人回忆起最初的相识地点，竟然是在 KTV 的一个聚会上。哇，你们两个分别是因为什么要参加这个 KTV 呢？心然，那天晚上11点多我都睡下了，然后一朋友给我打电话，我心想哎呦，他都约我唱歌3次了，我要再不去估计把人得罪了，不太合适吧，我就去吧。然后就起来了，蓬头垢面，也没洗脸，头发也没梳，起来以后拿那外套一裹我就出门了，然后就到那儿了。到那以后呢，人多吗？好多人，然后全是帅哥美女啊，就很开心那种。但后来到了凌晨，就12点过以后，门开了，进来一帅哥。然后呢，我当时理智的想法，我想，这一定是个演员，
这个男演员形象条件不错。那个人是他是吗？是他啊、那天晚上是这样，我是下午从天津到的北京，处理完事情吃完饭了，都11点多了，然后我和我的那个朋友在酒店里已经睡下了，你知道吗？都睡了，都已经睡了，然后看着电视，马上就要睡着了。然后这会儿来个电话，回来我那朋友说：“建泽，我一个朋友打电话，喊我们去唱歌，你去不去？”我说：“算了，我不去了，要不咱去吧。”他就磨了我半天，让我跟他去。哎呀，我说那行吧，那好吧，我们就去了。去到那儿之后，就看见在一个角落里坐着一个女孩，然后刘海特别长，然后都挡住眼睛了。我就看这个女孩怎么这么，好像感觉有点抑郁似的。有没有怀疑说对面这个人为什么没有眼睛呢？不是，我一直在看，我说这个女孩为什么刘海这么长了都不去剪呢？有强迫症吧。你当时对她有好感吗？当时对她就觉得她就是挺安静的，这样的一个女孩，不是那种像去唱 K 啊那种特别特别闹啊，特别疯的那样的女孩，没有。后来我们大概就是一个多小时了，就是她进来已经一个多小时了，我就还是坐在那儿，也不唱歌，也不去跟别人敬酒，也不去跟别人说话，我就坐在那儿。后来大家可能觉得我实在是太无聊了吧，他们就开始聊星座呀什么的，带他去那个朋友，他们说：“哎，我是摩羯座的。”然后他说：“哎，我摩羯座的。”我终于开始开口说话了，我说：“哦，是吗？我也是摩羯座的。”然后他说，然后他就跟我握手，他说：“好巧，好巧，跟我握手，握手啊哈。”没过多长时间，大家聊完星座以后聊血型，然后那个带他去的朋友说我是 O 型血，然后说哎我也 O 型血，我说嗯、哦、我也是 O 型血，然后他又跟我握手，他说啊好巧好巧你也 O 型血，然后后来聊故乡谁是谁哪人什么什么的，他说他是天津人，我说他问我哪人，我说我倒不是天津人，但我在天津上大学，然后他说啊好巧好巧。后来我问他，我说你是不是趁机摸我手啊你？其实我证实一下，真没有，我就看他挺可怜的，这女孩也没有人跟他说话，我想调节一下你。握了三次手之后呢，气氛就缓和了吧？好一些了。然后呢，我就很喜欢华仔的一首歌。让我给他唱一首歌，你问我这个我得说。突然他就跟我说：“你会唱那个《你是我的传说》吗？”然后我说：“嗯，会啊。”啊，那你唱呗，我点了。我说：“那好吧。”然后就给他唱了一首这个歌，然后从那儿就不是这样的，是因为我很喜欢华仔的那首如果你是我的传说，然后呢我每到一个 KTV 去唱歌的时候我都会点上这首歌，我点完以后我就会问在座所有的男士有没有人会唱，如果有人会唱呢我就让不管是谁就唱给我听，没有男士会唱我就自己唱给我自己听，是这样子的。然后那个我也点上了，我也问在座所有的男士会不会唱，只是我这个所有的男士呢我可能就稍微注重了一些，他问了他你会不会唱，然后他唱完了什么感觉？就觉得唱特别好。他在唱的时候你坐在他的旁边，你看到应该他的侧面对吧？对，然后你就开始爱上他了。对，或者说有好感了。静姐你说的太对了，他每次都不承认这个事儿。你看静姐分析的非常棒。我说的对吗？潜意识应该有一点点，但是还是不承认。哎，我们既然把那现场布置成 KTV 了，就唱一下呗。好啊，你唱。对，你就要像当年一样坐在那儿啊。好，原样重现一下。你先问。我点了一首歌，这首歌叫《如果你是我的传说》，这里有人会唱吗？哼，那么老的歌谁会啊？哎，你会吗？啊，什么歌啊？哦呀，你好演呢。说的是什么歌？我点了这首华仔的《如果你是我的传说》，你会唱吗？会。那你唱给我听吧。好。好。天长地久有没有？浪漫传说说太多，有谁能为我写下一个？很像。也若有晴天一老。我只担心等不到，矛盾心情怎样面对才好？从来爱是没有借口，没有任何愧疚，你的一切永远将会是我所有。如果你是我的传说，让它天长地久。追梦的人为你在等候，
何建泽用低沉沙哑的声音深情演唱的这首《你是我的传说》俘获了陶心然的心。陶心然对眼前这个干净阳光的大男孩产生了爱慕之情，也正是这一次不经意的 KTV 相识，让初次见面的两人互生情愫。这个 KTV 以后是谁发起主动的？是我第一次先给他打了一个电话啊。我们那天唱完 KTV 有半个多月吧，然后我回到天津，然后我说，因为他跟我说他在天津嘛那会儿，然后我说我回天津了，我说你有时间吗？出来一起唱个歌吧。然后他说我不在天津，他说我在。你们搞得跟刘三姐一样，歌会友。后来他说我不在天津，他说我在北京，然后我说那好吧，那等你回来你再我们再联系吧。然后过了能有三五天还是一个星期啊？嗯，啊，他就回来了，回来反正就我觉得挺快的，比他跟我说的这个时间，是吧？然后回来之后就给我打了个电话，发了个微信，发了个短信，然后说我回来了。哦，我说那你有时间的话，我们就一起，就是唱个歌。然后结果呢，哥们儿叫我去唱歌，哥们儿一个人弄一大包厢，点一堆吃的。哎呦，我一进去我就知道，一进去就看，不是那包厢啊，那天他等于就不要钱，不要钱都是送的。什么人？我一直跟他这么说。什么人？对，你一推开门，一个大包厢全是吃的，但是就你们两个人。对，就他一个人在那里面。我心想，要是平时朋友约唱个歌，那无所谓嘛，大家都去。但我当时想，哎，他没有别的朋友吗？因为我一个人单独唱歌，还弄一大包厢，一下就明白了，我就知道了，他有什么意思？那你为什么要订那么大个包间呢？我如果我这么问你，哎呀，我有密闭恐惧症，包间真受不了。对，为什么要订那么大一个包间呢？对。到那儿的时候，我觉得我说，哎，你不要找借口了嘛。对，其实就是稍微的好一点嘛，感觉。嗯，然后你们俩唱了几个小时的歌啊？半天。好几个小时，然后一直在说还是一直在唱？一直在说话。然后到了快吃晚饭的时候，因为那个是下午嘛，我就心想，哎呦，他请我唱歌了，万一以后我们也不是什么朋友，也不会再见面，我不要欠他的，我请他吃晚饭。是借口。静姐你相信吗？静姐，我不信。我真的是一个这样的人。你也太传统了吧。来，你说是真的，我听你的版本。其实就是说他对我呢，我觉得也是很有好感的嘛，然后我们一起唱完歌了，然后歌还没唱完了，他就问我，那你晚上你有事吗？我说我没有啊。他说那我们一起吃个饭吧。我说好啊。我说我们去哪吃？他说我有一个地方特别，就是特别浪漫的一个地儿吃饭，那个地儿就是还有人就是伴唱，然后吃的那种西餐，还有蜡烛，这个地儿你解释一下。天津哪里、啊、讨厌了，在天津哪里、啊、在一个我上大学的时候，我总会和我的闺蜜一起去吃饭的地方、啊、因为我吃饭时我会觉得环境比吃什么更重要，因为我愿意在那待着。对，我不喜欢好多人，特别吵、哦、然后男女的区别太大了。没有，对一个男孩没有意思，你就不会想到这样的地方，懂吗？是会啊，你就会想赶紧吃一个那个快餐就分手，一定是连锁反应。不好意思了，反正你们已经结婚了，我就站在男方角度上了。所以吃饭的时候有问对方吗？吃完了饭干嘛？吃完饭然后就各自散去了。不可能，就拜拜了。真的？真的吗？真的。后来呢？就有想过吗？这散开来以后有想过两个人会有将来吗？其实当时没有想将来那么远，但是在那之后那顿晚饭，我觉得对彼此的了解是超过那个一下午又放着一堆背景音乐特别吵，然后聊天都得喊着说的。关键是这样，静姐刚才已经跟你分析完了，你就实话实说吧。你说的啥？然后后来就我们偶尔会在一起单独的吃饭，然后喝咖啡，一起压马路。嗯啊，压马路压了有两个月吧。嗯，压马路压了很久，然后每天走回去之后腿都不行了，腿都不行了。后来我以为是他喜欢压马路，然后他后来在一起谈恋爱，他告诉我，他说当时我真是忍受了你了，就他是忍着，他很讨厌。你们可以走多久？哎呦，走好久。两个多小时，两三个小时。一直走。哎，谈恋爱两三个小时，就是在马路上走。对啊，不算时间长啊，走得动啊。您走过多久？我走过十几个小时。我跟李金去逛香港，走到一半的时候，他就啪一屁股坐一咖啡厅，说：“你走，你记得回来找我。”
始磨合的时候有没有，其实不像现在已经这么那什么了？我觉得相处不下去，跟他打架，就刚刚认识的时候，一个星期小吵，一个月一大吵吧，就刚刚相处的前三个月。因为什么事儿？我们两个性格太像了，就都很强势，都特别倔强，然后都坚持自己。什么东西都是我觉得，我觉得，然后他会觉得我觉得，我觉得。你不让着他吗？一开始是这样的，他觉得我是错的。你要是说完了，我就说两句啊。他特别正坏的，我觉得。就不讲道理，我就觉得，因为那个时候我们两个人都有两个，每个人长这么大都有每个人的性格，我觉得为什么这个事情明明是你错了，为什么你不认错还让反过来叫别人去觉得好像是。别人错了呢，就很不理解，然后他又，反正就是后来慢慢的我知道了，不要跟女人去讲道理，因为他们没有道理可讲。你说吧，当时有没有吵到过要面临分手？那个时候刚开始的时候，天天我们说拜拜。谁说呢？前三个月嘛，就是觉得就实在相处不下去。后来就那个三个月以后就好了。对，后来就是约法三章了嘛。对，你给说说。每三章。那三章就是，不管有多大的争吵，不允许说出分手这两个字。嗯，除非我们两个彼此心里认定了，我实在是跟你过不下去了，我们真的要分手，那就认认真真说分手，而不是说撒气的时候气话说出来分手，因为我觉得那是假的。对，就是吵架再大争吵不允许说分手。第二个就是说，不管吵架的时候怎样，都不允许骂。脏话。不允许骂脏话，不允许涉及到对方的父母亲家人，对，不可以。就有事就说事儿，第三就是有问题当天解决，就不允许有隔夜仇，也不允许冷战。就两个人理性到什么东西都框框条条规定好，这样了就分不了了。你们俩会谈这种很理性的？好无聊啊！会，就特别无聊的两个人，特别乏味无趣。这儿有一个宝盒，这有两个定情物，托这两个定情物其实是让。至少是男方觉得女孩子是心仪他的，对，这是100块钱叠了一个桃心，对，这个里面也应该有故事，对，这谁叠的？你来说，给。在之前，我们在避风塘里，在一起聊天啊什么的，他突然间就是，他一直在那叠啊叠，我就看他，我说你在干嘛？他没事不干嘛，等一下他就，最后把这个叠成了一个桃心，然后送给我。然后他就送给我以后，我觉得可能是有所暗示吧。那天不是这样的。你先说。那天是，应该算认识有两三个月了吧。然后有一天，好长时间嘞。没有，两三个月的时候，我们在就那段时间，我们几乎就是频繁的在一起聊天啊、说话、压马路什么。然后那个时候我们在避风塘，然后呢很晚了，就坐那聊天，然后他就突然开口跟我讲，那个时候还不是男女朋友，他突然开口跟我讲，我不知道你记不记得，他说，你做我老婆吧。就那个时候还不是男女朋友，他也没有跟我讲你要做我女朋友吧，也还没有追我，只是在一起吃饭啊、喝咖啡、聊天、压马路。直奔主题了。对，他直接就说了一句做我老婆吧，不是女朋友。我听完这个我就特别生气，我特别认真的跟他讲，我说何建泽，你不要觉得自己很帅，自身条件很好，追什么样的女孩你都能追得到，所以你就很轻浮随便的跟我说这个。对，我现在你还没追我就直接老婆，就这样，我很生气。对，然后我说你要是觉得玩玩呢，对不起，我说我玩不起，你不要找我，然后免得以后我们见面朋友也做不成，很尴尬啊，那我们还可以做好朋友什么的。我说你要是认真的呢，好吧，就我就好吧了。你等你说完了我再说。然后说完这个一系列的完了以后，我就一直在叠，一直在叠，就送给你了，是这样子的。你记岔了吧？静姐根本就不是这样。我喜欢听两个版本。啊！他刚才说的那是后面。发生的事情，没事，在他之前是他先把这个送给我了，不是的，是那个差点喊，我听得我冷汗都下来了。这个是他先跌给我的，他跌给我以后，我觉得可能是有所暗示吧，然后我就跟他说了这个话，
因为我觉得那个时候说这个话应该是时候了，因为我也是观察了我们在一起，就是说聊天啊、走路啊，走了这么久了，我觉得也是该要说这个话的时候。再也不说，实在走不动了。对，腿太累了，可以换。所以连恋爱都不想谈了，直接说做我老婆吧，再走就残了。对，反正应该他是心里挺高兴的，我觉得、啊、我相信。嗯，我说这个你做我老婆，我不是说要结婚的意思，我是想确定这个关系，我们两个人恋爱的关系。那女朋友还没叫就老婆了，就直接就说的比较亲切一些嘛，对吧？而且我也想，因为我是一个就是不随便的人，如果我确定，我可以不确定，我如果确定的话会很用心的去经营。摩羯对于爱情是这样的，我们的感情就他会专注。嗯，因为我一开始就是，刚刚你问我，你说是不是在那儿我们两个人是一见钟情？确实，在那个环境，因为我并不喜欢这种夜场和一些就是好多人在一起去乱玩乱闹的这样的场合，所以我对他有好感，是因为他很安静的一个人在那儿坐着，并不是那种特别疯癫的状态。从那一次，我对他是确实是有很好的，有一些好感，然后。经过我们长就是几个月的压马路和聊天，我觉得这个女孩是一个挺单纯的女孩，看着你挺时尚的，挺开放，其实你是个内心挺传统的，对，特别保守的一个人，是吧？嗯，真的，对。然后其实我觉得我们两个特别像，你也是特别像，嗯。嗯，所以就偷懒嘛，走那么远的路就这样吧，就这样。还有一个，亲爱的，这是什么？哦，火车票。火车票。这个是当时我们已经确立了这个恋爱的关系。那个时候我们两个都在天津，然后前一天通电话，然后我说我明天要去北京，干嘛工作的事情。他说我明天也要去北京。然后后来我们两个说那时间搭不上就不要一起去了，那就各自去吧，因为我们去北京的地方也不太一样。对。然后结果一上火车的那一瞬间，我们往那座位上一坐，是对方。你在那儿买的？我是在这火车站买的。你呢？我也是在火车站买的。对，但是买票的时候我们没有碰到。对，最主要是这个火车票的数字是09号车厢的1314号座位。哇，是一生一世，太神了。对，然后2008年5月12号。对，然后往那一坐，看对方是对方，然后我就哭了。我想也许上天注定我们不管经历多大的磨难和生死的大的事情，我们都要一生一世在一起。他当时哭了，你什么感觉啊？他抱着我。我天哪，应该像美国电影，所有人站起来鼓掌。我们想他们在现场拿着拍一张，因为这样就特别能够感受到这种爱啊。我们要不要跟他们一起合影？这个特别好。哦，哇，戴军哥，你买站票到了他的点了。我列车长来了。很宿命。好。也许是命运的安排，这两张火车票将陶欣然与何建泽的心紧紧地系在了一起。两人认定了彼此是对方的守护天使，也坚定彼此至死不渝的爱情。2014年12月8日，何建泽在一次活动的红毯上献上精心准备的鲜花与钻戒，向陶欣然求婚。这意外的举动让陶欣然惊喜万分。我觉得我很幸福，因为我的身边一直有你，以前的路都是你一个人在走，剩下的路让我陪着你一起走。谢谢家人们啊，欣然，等一下，嫁给他。华仔的这一首《如果你是我的传说》是我们初次见面的时候他唱给我的歌，我很感谢这个在我狗屁不识的时候爱我的人一直还没留级。谢谢大家。你愿意吗？当然。戴上，在现场跟所有的媒体见证了你们的爱情，要亲一个是不是？亲一个，来一个浪漫的，亲一个，别拿花打。来，花给我，花给我。然而对于这次意外的惊喜，何建泽也是费尽心思。
大家可能觉得我们长跑很久了，为什么选择就是七八年的时候才会去选择去求婚啊？因为确实是他一点机会都不给我。为什么呢？就是我明察秋毫。对，他每次都是我只要有这么一点动作，他马上就知道了。你要干嘛？这那个，他马上他就会问出来。你这个我又不从来不会说假话的一个人，然后他就知道啊，你是不是要怎么样怎么样？女孩嘛，都希望是在这个时候是有一个惊喜的，神秘感，对，神秘感的。但是她每次都，我说你如果要这样的话，你真的没有惊喜了。我已经等了很久了，这惊喜就一直给不了。在这次求婚之前，有几次的设计了好多次的环节，比如说有一次接近于实现，好像是在前年吧，就是我一个朋友结婚，然后是在海边，他家在青岛。哎，我说这个是挺浪漫的，我说一定给我多买点烟花，我要跟我媳妇儿求婚。他说好，都已经准备好了，所有的包括那个写的话呀，包括信啊，这个沙地里边埋东西啊，那个什么举什么牌子啊，同学来给送花，一切的环节都设定好了。结果我进组拍戏去了。对，很突然。我当时我也感觉到了他要跟我求婚，然后我要进剧组拍戏，就那样他都能感受到。因为他，我前面没有那么察觉到，他全都瞒着我的。后面是，他极力的要求我一定要我跟他一起去青岛参加他那个同学的婚礼。对。但我们两个这么多年的相处，就是说从来不勉强对方去做什么，就一定要遵照你自己的意愿活着，你开心你舒服的活着。但是他那天一定要让我去，一定要说，我说我要拍戏了，进组了，开机时间提前了。他说请假请假。我想啊，一个婚礼比我剧组我去工作还要重要吗？那我就知道了，就是一点点，因为两个人太了解了，就太懂了。我觉得不怪你，还是他设计的不高级。对，然后他特别难过，因为他每次有那样的动作我都能感觉到，他说我太鸡贼了。对，就可能彼此太了解了。所以我要告诉各位女孩们，就是说就算因为了解然后什么都能够猜懂读懂对方，一定不要戳穿，否则的话所有惊喜的动作都白搭了。 对，就是要学会装傻。他每次都想要惊喜，但每次他自己去破坏这个惊喜。对，而且对方会很失望。 对，他很难过。这次真终于没有猜出来。对，你怎么设计的？那段时间是我就是刚刚一部戏拍完，然后密集的宣传期录制啊，拍杂志啊，红毯什么的，特别特别累，每天回去倒头就睡了。我其实那天之前我察觉到那几天他有些异样。为什么？因为他是一个很懒的人，就是懒是发微信，但凡可以发语音绝对从来不打字。他觉得很麻烦，他觉得可以说话干嘛要打字呢，很费时间。我周围的朋友只有眼花的人才用语音呢。然后那几天我发现他在家拼命的打，频繁的打，然后还一打字打好久，打好，我说哎，开始打字了，他是不是在外面干嘛啊？我往坏处想了，我就觉得他背着我怎么着了吗？我在想，我就问他，我说你在干嘛呢？啊，没事，聊工作。我说啊，我也太累了，就没太问他。结果有一天到了现场以后就那样了。是这样啊，就发了一条微信，发好久一条啊，而且我就说了几次好的就这样啊，然后他从那个卫生间出来，看我在那儿摁，啪摁完之后放，跟谁发微信呢？没事，我这不是工作吗？我看看，后来等于是他那边来了一个电话，这事儿才查过去，他就没怀疑，就那一次。天天在家破案子。对，就那一次，他没有知道，因为他那两天特别忙，每天都有很多的通告啊。然后我就趁他去通告的时候，我就把这些事情都安排好了，每个环节我们要怎么做。我怎么觉得你们在给电视机前的观众说，如果不想让对方发现，尽量不要语音，不然有一天打字了就变得很危险。对，回家之后，我说他来着，因为其实说实话，我觉得大家都是演员，都在这个圈子里面行走。我看过很多在各大盛典上那样求婚，我觉得我们真的很不应该在那样的场合耽误大家那么长的时间，特别像在作秀一样啊！我是演员，我很知道这个，所以我就觉得，其实日子是自己的，生活过成什么样，生活冷暖自知，我们自己才知道生活过成什么样，感受是我们自己的，何必要去在大家面前去证实什么、证明什么一样？我说他来着，但是说完以后我自己又难过了，因为他真的。啊，费尽心思要给我一个这样的一个惊喜，
我觉得自己也蛮愚蠢的，有时候就是你特别矛盾，我很矛盾，又不喜欢这样的，但同时这个真的是比较有冲撞力，对，你又特别矛盾，就是害怕别人说三道四的，对不对？是。可是我觉得挺好。其实我觉得建泽也是那种，其实如果有更好的选择，他不愿意在那么多人面前。他不会，他不是一个这样的人。因为在我们两个人的心里，我们两个人的事情就是我们两个人自己的事情，和大众啊和媒体啊没有任何的关系，所以我们两个人，这六七年的时间都没有和任何这个媒体上做任何的没有去说这个。其实在之前，今天是第一次吧，第一次接受访问。对，之前也其实，在之前有邀请，也受到过各个好的节目的邀请。然后说实话，在《甄嬛传》最火热的时候，除了丽丽、建斌哥还有艾达以外的其他的这几个主演，每个主演都单独做过很多期的访问。但很多的节目它会有很多的要求，比如像要么你就来打亲情牌、打爱情牌。其实在当时的我全都是婉言谢绝的。当我回去跟他说的时候，他是一个，我一直觉得他一定是将来的影帝，他在我心里早已经是影帝。对，真的。我会觉得他不需要因为我陶欣然跟我一起上节目去解释，然后他成为了他何建泽。他总有一天，我觉得他一定可以成为。哎呦，他说的特别好，他让我想起了那个，我当时采访小桃红，因为那时候徐峥没有名气嘛，然后小桃红就说了一句啊，他说的你们不了解我的老公，我的老公一定会成为特别优秀的演员。然后很多年之后我们再问小桃红，他也没有特别，他说的他我不是早就预言了吗？他不信。对，所以就是能找对绩优股的人都是对，只可能今天我们两个第一次出现在这样一个访谈类的节目上，是因为其实还蛮想跟大家分享我们很励志的爱情的故事。其实一直想跟所有身边年轻人说，要相信爱情，相信你就可以得到，要相信友情，真诚的付出你就可以得到。对，平时在家里都不这么夸他的，从来不夸。对，他夸的简直刚才是这么做，现在这样。我会反省我自己，就是我觉得一路走来，我可能对他的某一个时期的抱怨还是太多了一点。我们两个本身个性就很安静和乏味无趣，但是呢我又总会抱怨他不够浪漫。其实我自己就是一个这样的人，就是我会所有的事情我都会身体力行的去为你做，但是我嘴上一句都说不出来。我觉得人是这样的，嘴上说的全是假的，你要用实际行动去做。就像我觉得我们交朋友，我在你需要的时候我一定第一时间出现，我才是你的朋友。我天天嘴上跟你说我们特别铁特别铁，你有事儿的时候我完全缩在后面，这一定不是朋友，这是我。那其实他一直是就像那个求婚的当天，我很印象深刻，我说的那句话，那真的是我心底最深刻的话，就是说我很感恩感谢这样一个在我狗屁不是的时候爱我的人，依旧还陪在我的身边。他最大的爱，他最大的大爱就是，不管我怎样，不管我是这样盛绽放还是枯萎，他都在我身边陪伴着我。我为什么还要去抱怨他不够浪漫，他不够这样，不够给我惊喜？他就是这样一个人。我爱他的第一天，他就是这样一个人，所以我就接受一切的他。啊！精心准备生日晚宴，高调的秀恩爱，这一切的浪漫举动，看似都是老公何建泽在默默的付出，其实陶欣然也会为老公密谋着惊喜。在何建泽生日之际，力邀著名音乐制作人特意为老公制作了一首歌曲《最好的礼物》，这也让何建泽感动万分。两人共同经营着属于彼此的甜蜜爱情。当时我们也差点像两个路人那样擦肩而过，幸好缘分将我们像一对翅膀般同生也同落，没有你在不知道生命中还有什么值得去做，庆幸有你总陪在我身边安慰耐心听我诉说。你曾对我许诺说永远爱我，我曾说过那
是个错。你是最好的礼物，感恩上天的眷顾，而我有时很辛苦，可你却不在乎，享受每一分钟的幸福，你的微笑是浪漫的情书，我要默默祈祷为我们俩祝福。今天在节目开场的时候呢，导演做了一个特别的设计，请两位各给对方写了一封信，那我们就请两位分别念出来好吗？超级访问总是很坏很坏的。来，那你先念吧。节目组的导演问我，欣然，面对面吧，啊，对不起。做过什么感动你的事？我想应该就是那段时光吧。在一起第二年的时候，我们在北京租了一套小房子，房子虽然小，但他把房子布置得很温馨整洁，而且打扫得一尘不染。看着他在家里忙来忙去，我总是嘴上说不要弄了，能住就好了，但心里能感受到他对这个家付出的那满满的爱。他每天早晨起床做好早餐，然后出门坐地铁去给别人上台词课，然后晚上再回家给我做饭和我聊天。有的时候我甚至连话都不想说，他就默默地坐在我的身边。就这样，他陪我走过了我的低谷期，我也从那个时候坚定了我要守护他，爱他，对他好一辈子。最后，这已经过去，但永远都会留在我心底的那段最美好的时光。哎呀，谢谢。写信是最好的方式啊，能够把很多很多的，而且可以留成文字，一辈子做纪念。该你了。我知道你非常喜欢小朋友，这三年来你跟我说的最多的就是拍戏别太累，照顾好自己，注意身体，因为要准备好要宝宝的。每次你说我都只是傻笑然后沉默。其实我也很喜欢小朋友，可是的确没有做好心理准备。在今天，我把自己一辈子都交给你的今天，我想告诉你，心理准备做好了。我愿意放慢我所有的脚步，因为实在愿意看到你作为父亲的喜悦。最开始在一起的时候，我们没有钱也没有名，日子苦但是很快乐。以后的日子，开心着你的开心，幸福着你的幸福。哇，谢谢谢谢。如果你是我的传说，让它天长地久，追梦的人为你在等候。两位一定要把两封信跟我们的这个车票还有这个心一样收留好了，好不好？好，放到这里面。好，然后呢，祝福两位辛苦过这个百合代表的百年好合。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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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让我们一起期待在五月份参加两位的婚礼，好不好？好，谢谢。然后我们也祝福两位，谢谢。我们一起来拍张照片，来。啊，太好了太好了。